第一个故事是牙齿的故事。我们每个人都有牙齿，对不对？不管你是大人、小孩还是动物，每个人都有牙齿，对不对？那你知道你有多少颗牙齿吗？好，大人的牙齿，你看看，大人的牙齿就是外面那一圈的。大人的牙齿有什么呢？有门齿，这大门牙叫门齿，还有犬齿，还有一个像白的那个字，它念臼，它叫臼齿。那小孩的牙齿呢，就稍微的小一点。等你完全成年的时候，你就会像爸爸妈妈一样，有一整口的牙齿。我们来看一看牙齿的故事。他说哈哈哈哈哈，大家笑得好开心呐！我们笑的时候，我们白白的牙齿就露出来了。那白白的牙齿是怎么得来的呢？哇哈哈哈！咦，是谁哭了呢？大家都在笑，那他为什么在哭呢？我知道了，原来是他的牙齿在痛啊！哇，这个小男生被妈妈带到牙医那里去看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多的蛀牙，难怪会牙疼了。牙齿疼起来，连大人也会哭呢，对不对？牙齿疼起来，那可真的是好疼啊！中国有句俗话就说，牙疼不是病，疼起来真要命。就说你的牙齿呢疼了，虽然不是什么大病，可是它疼起来，哇，真的连命都要了。你看，连大人也会被疼哭的，哇！他说你会不会因为害怕牙疼就想干脆我不要有牙齿了，我不要有牙齿好了，牙齿疼起来大人都会哭，那我不要有牙齿。但是呢，你想想，如果你没有牙齿怎么办呢？你怎么吃各式各样好吃的东西呢？你要是没有牙齿，你怎么能吃到这些你喜欢吃的东西呢？你喜欢吃的鸡蛋、虾，还有肉肉，还有菜，还有水果，你怎么吃这些东西呢？你把食物放进嘴里的时候，那个门齿呢就会把食物都会把它磨碎，像锥子一样的犬齿呢都会帮忙撕开那个牙，撕开食物，像石臼一样的白臼呢就会把食物磨碎。这些磨碎了的食物呢进入到我们的肚子，就会变成我们的营养。我们有了营养呢，我们才会长得高，长得快，长得健康。所以没有牙齿行吗？磨碎的食物进入了肚子里呢，你看看我们是多么的健康啊！我们都吃得胖胖的、壮壮的，身体健康了，我们才能抵抗现在的病毒呀。如果没有牙齿把食物切断、撕开、磨碎，再好吃的东西也不会变成营养的。如果没有营养，我们就会怎么样？我们变得又瘦又小。那么重要的牙齿为什么会变成蛀牙呢？我们来看一看，我们的牙齿怎么会变成了蛀牙呢？每当我们吃过东西以后呢，就会有一些细小的食物的渣渣留在牙缝里面，细菌呢就拿这些渣渣当食物，就会越繁殖越多了。而且这些细菌呢会制造一种叫做酸的东西，酸能腐蚀坚硬的牙齿，所以呢，食物的残渣呢，要是留在牙缝里，坚硬的牙齿就会一点一点的被腐蚀。如果我们不注意，牙齿就会出现一个一个的小洞，有了洞洞的牙齿，那就是蛀牙了。那我们怎样才能预防蛀牙呢？不让我们的牙齿变成小洞洞呢？我们要怎样来预防呢？我们来看一看。对了，第一重要的就是要怎么样？要刷牙，要把留在牙缝里的食物残渣呢清除干净。
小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每天都刷牙呢？你是不是早上起来和晚上睡觉的时候都刷牙呢？可是有人又说，我天天都在刷牙，我一天刷2次牙，可是我为什么还要蛀牙呢？我们来看一看，为什么天天刷牙还会有蛀牙呢？这就是这个原因啦。哇，你喜欢吃糖果蛋糕吧？老师也喜欢吃。你喜欢喝汽水嚼口香糖吧？当然，你们有一些小朋友，爸爸妈妈是不允许你们嚼口香糖的，也不让你们喝那么多的汽水，这都是一个好的习惯。因为这些东西里面呢，它们含有最多的是什么？就是糖分。糖分呢，在嘴巴里它就会变成什么呢？变成酸。这些酸呢，一样会把牙齿腐蚀，形成一个个的小洞洞。所以呢，你常常吃甜的东西，又不注意清洁的话，就很容易会有蛀牙的。所以这么说，要是天天刷牙，不要吃太多的甜食，就会有健康的牙齿哦。老师有一个小秘诀，就是你想吃蛋糕的时候，你想吃糖的时候，你吃完那些甜的东西以后，吃完了以后，你就赶紧去刷牙，可能那样会稍微好一点哦。牙齿是我们身体的一部分，而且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哦。如果我们这个很重要的器官坏了，我们没有办法从食物中获取营养。而且如果你吃东西的时候，你如果偏食的话，也长不出好的牙齿。你的牙齿不那么 strong 的话，就很容易被那些蛀虫蛀坏的。所以我们吃饭的时候不能挑食哦，我们既要吃肉，也要吃菜，还要吃新鲜的水果。像今天这么热，我们就要多喝水了。我们要吃各式各样的有营养的食物，而且我们要常常在阳光下，在新鲜的空气里运动锻炼，才会有强壮的身体和健康的牙齿。当然，我们现在呢还不能随随便便没有事情就跑出去哦，所以我们还尽量待在家里。待在家里呢，你也可以时不时的到你们家的后院去走一走，晒一晒太阳，让我们适当的活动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吃了各种营养的东西，有了新鲜的空气，我们才会有强壮的身体和健康的牙齿。如果说你的牙齿都很健康的话，你才能好好的用力的咀嚼食物，用你的门齿、犬齿、臼齿把食物咬断、撕开、磨碎，然后食物进入肚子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营养。有了良好的营养，我们的身体才会越来越健康哦。我们有了健康的身体，我们有了强壮的抵抗力，我们才能抵抗现在的这些病毒的袭击。如果你的牙齿坏了或者有了蛀牙，你就没有办法咀嚼食物，身体也就不容易得到营养。如果你的营养不良呢，没有什么营养，你的身体就会变得很瘦弱，抵抗力就很弱。抵抗力很弱，你就很容易生病了。那这样你会快乐吗？等一下听完故事呢，你请对着镜子看一看，你的牙齿都很健康吗？你的牙齿排列的还整齐吗？还有我们小时候的那个牙齿叫什么呢？我们小时候的牙齿叫乳牙。在6、7岁的时候，我们的乳牙会一颗一颗的掉落，再长出新的恒牙。每个人呢都只有一次换恒牙的机会哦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乳牙都掉了以后，你换了你新的牙齿，但是如果你换了新的牙齿以后呢，你的牙齿坏掉了，那它可就不容易长出来了。在换牙以前呢，如果你的乳牙被蛀了、碰坏了，或是缺牙，再长出来的恒牙呢，就会扭曲、倾斜不整齐。
哦，我们没有整齐的牙齿，不能好好的咀嚼食物，还是得不到充分的营养。就是我们的牙齿长得歪歪斜斜的时候，我们咬东西的时候也不能很好的把东西咬碎。这就是我常常看到有一些好小朋友呢，就带着那个牙箍在箍牙了，就证明他的牙齿呢长得不是很整齐。如果我们没有整齐的牙齿呢，也不能很好的好好的唱歌呀、说话。因为我的牙齿有时候我们乳牙刚掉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你的2个大牙齿掉的时候，你说话的时候你会感觉我的说话怎么好像在漏风一样，我好像不太很清楚的可以说出来整句的话，因为你的牙齿还没有长出来。所以呢，不管是对大人或者小孩来说，我们的牙齿都是很重要的。有一口漂亮的、洁白的、健康的牙齿，对我们来说都是很重要的。请你对着镜子，你知道你有多少颗牙齿吗？我们来一起数一数吧。小孩子，你现在呢有20颗牙齿，你排列起来是这样相对的。听完故事，你去照着镜子数一数哦，看你是不是有20颗牙齿，是不是它们都是相对的。然后呢，晚上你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在镜子前数一数爸爸妈妈的牙齿，因为大人的牙齿有32颗。有32颗，我们小朋友呢有20颗。今天听完故事呢，你都可以分别的数一数了。好了，牙齿的故事就说完了。小朋友们，如果你有健康的牙齿，就张大你的嘴巴，露出你的牙齿，和我们一起开开心心的笑吧。如果你有一嘴健康的牙齿，就请你每天都保持那个良好的习惯，每天要好好的刷牙，不要吃那么多甜的东西，而且不要挑食哦。什么都要吃哦，不但要吃肉，而且要吃菜、水果，而且每天呢也要进行适当的运动，出门晒晒太阳，可以在你们家的前院、后院走一走，晒晒太阳，这样我们才能保持我们健康的身体和一口健康的牙齿，我们才能快乐的笑出声来呢。好的，牙齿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来看看下一个故事是什么呢？最近这2天老师有一个事情要跟你们分享哦。最近这2天呢，有2只鸟哦，有2只鸟在老师的阳台上哦。老师的阳台上呢，有一个挂在那个阳台上面的花盆。最近这几天呢，老师就发现，有一只鸟呢，它把老师的那个花盆当成了它的鸟巢。前一个星期呢，它还是每天早上的时候呢，它会飞到这个花盆里，然后到下午以后呢，它就飞走了。有时候会有2只鸟，我想它们可能是一家人会飞过来，但是它们下午就已经走了。第2天早上，它会再来准时的报到，很可爱。它们衔来那个树枝，在老师的花盆里搭成了鸟巢。最近这3天呢，这个鸟妈妈呢，没有一刻离开过这个花盆哦。老师想它可能是要可能是要孵化它的小宝宝了。到现在呢，已经3天过去了，它没有一刻离开过哟。它的那个鸟爸爸呢，经常会飞过来，跟这个鸟妈妈换一下班，让它飞出去一下。所以这个花盆里的鸟巢呢，它们从来没有离开过哟。因为老师的这个花盆是挂在上面的，所以老师也不敢上去看看这里面到底有没有小鸟蛋呢。但是我觉得应该是有的，因为这个鸟妈妈跟鸟爸爸每时每刻都没有离开这个花盆哦。老师的这个花盆呢，现在变成了一个鸟巢了。不知道
过几天他们的小 baby 会出生呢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看下面一个故事，说不会唱歌的小鸟。诶，我们不是都觉得小鸟很会唱歌呀，像黄鹂鸟啊，什么各式各样的鸟，它们都会唱歌，它们的叫声很好听，就像歌声一样。我们来看看今天的这只鸟为什么不会唱歌呢？说，哦哟，春天来了。漫长又寂静的冬天过去了，属于音乐的时刻终于来了。小鸟伊格尔，哦，这只小鸟的名字叫做伊格尔，它很兴奋呢。哦，春天终于来了，哇，对它来说，春天就是歌唱的季节，它都等不及唱出生命中的第一首歌了。哇，于是呢，清晨大合唱就开始了。一大清早呢，所有的小鸟都开始叫，都开始唱了。伊格尔也就加入了，他张大的嘴巴，大声的唱起来。哦，这个时候有一只鸟说：“哎呀，真糟糕，谁毁了我们的大合唱？”另一只问：“哎，伊格尔。”第三只说：“你完全跑掉了。”哦，伊格尔咕哝说，他就小声的说：“啊，我有吗？我都跑掉了呢。哦，那怎么办呢？”伊格尔回到家里以后呢，他就不断的练习唱歌，他连节拍器都已经买来了。他不断的练习音阶、和弦和各种练习曲。经过1周的苦练，伊格尔觉得，自己进步了很多呢。于是呢，伊格尔又回到朋友们面前，放声高歌。结果他们都从树上掉了下来，大笑不止。哈哈哈！伊格尔，你在唱什么呀？伊格尔心里想说：“哎呦，可能我还是需要上专业的音乐课哟。我要去见俄夫人，因为俄夫人是一位很出名的音乐老师哦。”他找到了俄夫人，俄夫人说：“哈哈，放心吧，伊格尔，包在我的身上。唱歌是很容易的，每个人都能唱歌，只要你会说话，你就会唱歌哟。”哇，伊格尔先生，请注意听哦！哇哦，伊格尔好勤奋哦，马上就开始上音乐课了。这个俄夫人呢，指挥着伊格尔说：“跟我一起唱哦。1、2、3，跟着节拍唱哦，伊格尔先生，哆来咪，来，我们一起唱哦。”哎呦，几堂课结束了以后，俄夫人渐渐唱的跟伊格尔一样了。Oh my gosh！ 她颤抖着说：“对不起，伊格尔先生，我已经尽力了，但是我觉得我帮不了你。”伊格尔很失望，很失落。他想，可能我没有唱歌的天分。我很喜欢音乐，但是我是一只不会唱歌的小鸟。天哪，我讨厌我自己！伊格尔下定决心，我唱歌这么难听，我以后再也不要唱歌了。可是呢，不管走到哪里，伊格尔看到总是有人在唱歌或者听音乐，因为音乐唱歌可以给人带来快乐。伊格尔伤透了心，他也觉得，忧伤的不得了，郁闷的不得了，因为唱歌可以给他带来快乐，可是呢，他不能唱歌。他想去一个没有歌声的地方，不过看起来并没有那么容易。伊格尔他想逃避，他觉得他走到哪里都有人在唱歌，都有人在快乐。他没有办法融入到他们那里面去，他很忧伤。他觉得我要去找一个没有歌声的地方，可是他找了很久都没有，好像大家都很快乐的在唱歌呢。终于几天之后呢，伊格尔发现了一片空旷的大平原，他决定在岩石上休息一会儿。真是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只有风声偶尔的吹过。伊格尔看看四周，心里想着，这儿平静多了。于是呢，他找了一些树枝，
给自己做了一个巢。哇，他的这个鸟巢就像老师阳台上那个花盆里的鸟巢一样，很完美哦。一天傍晚，伊格尔坐在鸟巢里，看着太阳落山，哇，整个天空变成一片绯红色，实在是太美了。伊格尔不知道自己应该开心呢，还是应该难过。突然，他很想唱歌，他望了望四周，哇，确定这儿没有别人，然后他就唱了起来。伊格尔唱个不停，他唱歌时觉得歌声像滚浪一样在傍晚的天空荡漾，伊格尔很开心，也很自在。这时，岩石突然动了一下，并且开口说话了。哦，多么美妙的歌声啊！原来这不是一块岩石，而是一只巨大的鸟。伊格尔吃惊地说：“可是大家都说我不会唱歌呢。”巨鸟欢呼起来：“哈哈哈哈！恰恰相反，你的歌声很独特哟，让我从长眠中醒了过来。我也想唱歌，这可是几百年来的头一次呢，请让我加入吧，我们来个二重唱怎么样啊？”他们就这样不停地唱啊唱啊，美妙愉快的歌声充满了整个的天空。哇，伊格尔终于找回了快乐，直到唱到天亮，他们才停止了。哇，棒极了，是不是伊格尔？真棒！哦，对了，我还没有介绍我自己呢，我的名字叫做滚滚。哦，我能知道你是谁吗？伊格尔开心地回答说：“我叫伊格尔。”滚滚说：“那好吧，我们来组成一个乐队吧，我们一起巡回演唱，我们唱遍全世界，怎么样？”好啊，滚滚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哇哦，这只叫伊格尔的小鸟，它原来觉得，它的唱歌好难听哦，它还去拜了鹅夫人来教它唱歌。可是呢，最后大家都还是笑话它，觉得它老跑调，它很伤心。它觉得唱歌可以给人带来快乐，可是它总是在忧伤，因为它不能唱歌。最后他终于找到了一个他的同好，就是一只沉睡了好几百年的大鸟。那个大鸟鼓励他说：“你的歌声好好听啊，都把我从长眠中惊醒了。我们一起来组个乐队吧，我们要快乐的度过每一天。”太棒了，小朋友们，如果你有一口健康的牙齿，如果你也喜欢像伊格尔一样放声唱歌，那我们就一起开开心心的唱歌吧。今天夏老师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啦，记得听完故事要去对着眼镜子照一照，数一数你的牙齿是不是20颗，爸爸妈妈的牙齿是不是32颗哟。OK， 我们把下来的时间来交给小韩老师。它和其他大象都不一样，它身上长着五颜六色的格子。今天呢，艾玛遇见了怪家伙，我们去看看艾玛到底遇见了谁呢？早晨，花格子大象艾玛正要动身去散步，老虎来了。艾玛，他说，不知道从哪儿来了个不认识的外乡家伙，一举一动样子怪怪的。他好好的蹦蹦跳着，又一下子倒在了地上。外乡家伙我们看不惯，会觉得他们一举一动的样子都怪怪的。艾玛说，我觉得他看上去很不快活。老虎说。就在这时候，狮子来了。你好，艾玛。你好，老虎。他说，艾玛，这儿来了个不认识的外乡家伙，他这个蹦蹦跳。老虎说，艾玛知道了，然后他又倒在了地上。老虎把狮子的话接下去说完，艾玛也知道了。对，还有他看上去这个很不快活。老虎说，艾玛也知道了。我们去看看吧。艾玛心平气和地说。他们一起来到林子里的一块空地上，他一直在这里蹦蹦跳跳的。老虎
虎说，然后倒在地上。狮子加上一句说：“瞧，它来了。”一只袋鼠一大跳一大跳地跳到空地上来，接着它停下来，不知怎么办好，然后就倒在地上了。最后它爬起来，哭鼻子说：“我没有办法做到。”它很不快乐。狮子说：“我们来跟他谈谈吧。”艾玛说：“你好，袋鼠。”艾玛说：“出什么事儿了？”“你们好。”袋鼠吸吸鼻子说：“我没有办法跳起来，我一跳就倒在地上，就要比赛跳了。我特地偷偷的到这里来练跳，可是没有用，大家要笑话我的。”“可你刚才不是跳得好好的吗？”老虎说。“哦，不对，我刚才只是一路蹦蹦蹦，做好跳的准备。蹦我倒是个能手。”袋鼠说。这时候，长颈鹿正好经过，它蹦得比长颈鹿还高。“太棒了，太棒了！”老虎说。“可是我一想到跳，我就倒在地上。”袋鼠叹着气说。“这件事儿得想一想。”艾玛说，“我们明天再来。”一路回家的时候，狮子问艾玛：“我知道我有点笨，可蹦不就是跳吗？”“是的，狮子。”艾玛说。“不过袋鼠认为跳是很难的事，很了不得的事，就像你有时候越想入睡越没有办法入睡那样。当你不去想它的时候，你很快就入睡了。”“狮子从来没有这个问题。”老虎说。艾玛哈哈笑着离开了他们。第二天早晨，艾玛跟狮子、老虎交代了几句以后，就去见袋鼠。“来吧，袋鼠。”他说，“狮子和老虎在河边等着呢。”艾玛一步一步走，袋鼠蹦蹦跳着，一会儿在它后面，一会儿在它前面，一会儿在它身边，有时还从它身上跳过去。到了河边，他们看到狮子和老虎正在河的对面，是艾玛叫他们在那里等的。“见鬼！”艾玛说，“我们要失脚了。”袋鼠听了哈哈大笑，它狠狠一跳，就跳到了狮子和老虎身边。“跳得真了不起！”老虎说。“你是说蹦吧？”袋鼠说，“我不会跳。”狮子咯咯笑，“蹦就是跳啊。”狮子说的对，艾玛说，“你就别管什么跳不跳，蹦就是了。好了，现在让我们去参加比赛吧。”袋鼠带路走，很高兴有几位新朋友陪着他去。他们到那里时，比赛正好开始。过了一会儿，艾玛说：“去吧，袋鼠，现在轮到你上场了。”这时候，只听见掌声雷动。一只白袋鼠刚跳完，跳得好高，很难赢过它的。站在艾玛身边的袋鼠说。艾玛对狮子和老虎说了两句悄悄话，他们做了个鬼脸，就走到比那只白袋鼠刚才落地的地方还要远的地方。袋鼠正准备跳，这会儿艾玛说了声：“见鬼，我们要失脚啦！”袋鼠哈哈大笑，又是一蹦，正好落在狮子和老虎身边。就是这一跳，夺得了金牌。袋鼠很感谢艾玛，狮子和老虎帮了他的忙。“你们让我想起了那条河。”他说，“我再没想到跳的这回事。”一路回家的时候，狮子说：“我觉得真怪，我们原本是不认识的。”老虎把他的话说完。“不错。”艾玛笑着说，“可现在我们全都是朋友。”他们一起哈哈大笑起来。好啦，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啦。这两个小伙伴，他们遇见的奇怪的新朋友啊，就是这只袋鼠。这只袋鼠啊，不知道蹦和跳其实是一回事儿。它觉得自己可以蹦，但是自己不会跳。可是，在小伙伴们的帮助下，它参加了跳的比赛，还夺得了冠军呢。
小朋友们，你们想一想，你们有没有什么时候是在朋友的帮助下帮你们克服了困难的呢？好，接下来的这个故事叫做《小棕熊的梦》。在茂密的树林里，住着一只名叫小奔的小棕熊。一天，小奔坐在洞前，心里有点伤感，因为几天以来，树叶一直不停地从树上飘落。就在这时，又有一片树叶掠过他的鼻子尖儿，轻轻落到了地上。虽然小奔还是一只幼小的棕熊，但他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秋天远去了，冬天马上就要来了。小奔不喜欢冬天。当他还是熊宝宝时，他和妈妈还有兄弟姐妹们一起住在一个温暖舒适的大洞穴里。那时的冬天是多么美好啊！但是从去年开始，小奔就不得不独自熬过漫长的冬季了。一天又一天，一月又一月，日子过得真慢。小奔感到很孤独，所以他一点儿也不喜欢冬天。如果所有的熊都能聚在一个洞穴里过冬，那该有多好啊！当小奔把这个想法告诉伙伴时，大家都一个劲儿地摇头。其中一只熊还傲慢地说：“你不会是想自己偷懒吧？”几天之后，小奔开始为自己挖建冬眠的洞穴了。弄得那么舒服干嘛呀？他一边干活一边嘟嘟囔囔地说：“难道就只为了自己吗？”嗨，小奔，你为什么不到南方去旅游呢？一只小燕子飞过来，跟我们一起走吧，那里有阳光、棕榈树、沙滩，还有大海。别老是趴在你这黑咕隆咚的洞里了。他叽叽喳喳地说完后，就飞向空中，一会儿就看不见了。这个主意不错，小奔自言自语地说。可是要把一种想法变成行动，往往需要一个漫长的过程。当其他的熊已经躲在温暖的洞穴里冬眠了，小奔才真正的鼓起勇气，开始了自己的南方之旅。阳光、棕榈树和沙滩，我来啦！他高兴地喊着。第二天，小棕熊独自走在森林里，虽然不知道大海和棕榈树究竟在哪里，但他仍然坚信，只要朝着南方走，他迟早会找到那里的。没过多久，就开始下雪了。逆风吹透了他的皮毛，冰雪迷住了他的眼睛。还要走多远才能到达南方啊？他自言自语着，几乎用尽了所有的力气，迎着风雪继续向前。森林很快就被白茫茫的大雪覆盖了。当大雪终于停下来时，小奔已经冻得发抖了。是不是因为太累了？也许需要休息一会儿呢？他打着哈欠，揉揉眼睛，朝四周张望着。哇，太棒了！他发现，在森林中间有一辆被大雪掩盖着的小卡车。也许我可以爬进去，在里面暖和暖和，休息一下再走呢。小奔这么一想，就小心翼翼地向小卡车走去。车子里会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小奔轻轻地拂去汽车玻璃窗上的雪花，睁大眼睛向里面看去。呵，车里躺着3只可爱的小睡鼠，它们正用惊讶的目光看着它呢。小睡鼠们在漫长的冬天里要安安静静地睡上7个月，可是现在却被小奔拨弄的声音吵醒了。它们很害怕，开始大声呼叫：“救命！救命！一只大熊！”小奔趴在车窗上，很有礼貌地说：“对不起，打扰你们了。我可以在车里睡一晚上吗？就1个晚上好不好？”“不行，绝对不行！”胆子最大的那只小睡鼠叫了起来。“对不起，我们这里没有空房间了耶。”第2只小睡鼠补充说。“是的，已经满员了。”第3只也是最小的一只说。“还有，第1只小睡鼠接着说，我们这里非常整洁干净，
恐怕不适合你这样一只湿乎乎、脏兮兮的大棕熊哦。他一边说，一边用最快的速度锁上了车门。你们真的不欢迎我吗？小笨生气了，不停地摇晃着小卡车，又用爪子拍打着车门，然后在车顶上跳个不停。小水鼠们被他弄得晕头转向，然后不得不放他进来。你们好，我叫小笨，他友好地打着招呼。但是小水鼠们并不搭理他，他们挤在一块儿，尽量和小笨保持着距离，生怕碰到了他。外面的天气越来越冷，但车里却渐渐暖和起来了。没过多久，大家就挤在一起睡着了。慢慢的，卡车被大雪盖住了。阿嚏！小笨打了一个喷嚏后就醒了。他把车窗摇下来，朝外边看了看，只见外面到处都是覆盖着白雪，森林上面的天空格外晴朗。他转过身一看，那3只小睡鼠还在香甜地睡着呢。嘿，快醒醒！外面的景色多美呀！小笨一边说，一边爬出了卡车。小睡鼠们都被吵醒了。他们发现小笨钻到了发动机罩盖下，正在兴奋地摆弄着发动机。这时，小笨向他们描述起了燕子、大海、沙滩、棕榈树和充满阳光的南方景象。你是不是想说我们可以开着这辆旧卡车到那里去呢？最小的那只睡鼠怯怯地问。当然了，小笨仍在忙碌，头也没回地喊着：“你的领悟力真强。”那有什么问题呢？另外2只小睡鼠一面赞成地说，一面也跑到发动机罩盖下忙碌起来。小笨就像一位汽车修理专家一样，他和他的2个小助手真没白忙活。经过了一番捣鼓，他们竟然把卡车从雪地中推了出来。汽车发出了一阵轰隆隆的响声，然后冒出一股浓浓的黑烟。接着，发动机就像猫一样呜呜地叫了起来。好了，长途旅行开始了。大家全都爬上了车。不一会儿，雪地就被甩在了卡车后面。他们开始唱歌，歌声越来越响亮。小睡鼠们会唱很多有趣的歌，小笨只能用沉闷的低音为他们伴唱。在驶往南方的大路上，小笨几乎忘记了自己生活的森林和他所居住的洞穴。这个时候，獾先生老远就听到了卡车的响声。当小笨向他描述了美丽的南方后，獾说：“是真的吗？我也好想和你们一起去。”欢迎欢迎，卡车后面还有足够的地方呢。小睡鼠们高兴地喊道。想一起去南方的可不只是獾先生这一个朋友呢。卡车继续向前行驶，一股股清新而湿润的空气扑鼻而来。他们的车上渐渐地坐满了很多旅伴，大家聚在一起，大声地唱着快乐的歌儿。终于，小奔来了一个急转弯，他们把卡车停在了一个沙滩上。是的，他们终于来到了海边。他们看到了大海、棕榈树和灿烂的阳光。耶！大家高兴地欢呼起来。这里实在是太温暖、太舒服了。是不是有点太热了？过了一会儿，小笨问小睡鼠们，他们一边默默地点着头，一边往树荫里挪动。是啊，天气这么热，还穿着厚厚的过冬衣服，所以难受极了。真没想到这里这么热，小睡鼠们呻吟道。我也一样。小笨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热得有点受不了了啦。他把舌头伸得长长的，太热了，太热了。当小笨醒来的时候，他还在喃喃自语地说：“热啊，好热呀！”温暖的阳光照射着他，3只小睡鼠全睡在他的胸脯上。小笨笑了，怪不得这么热呢。他打了个哈欠，猛地跳了起来。
走出小卡车，小睡鼠们滚落下来，滚成一团。他们明白过来是怎么回事之后，也从驾驶室里爬了出来。小笨站在那里，惊喜着看着四周。棕榈树在哪儿呢？他结结巴巴地说：“我记得我们明明开走了呀。”开走了？开到哪儿去了呀？小睡鼠们疑惑地问。我们不是一直在睡觉吗？睡了好久好久啊！他们在初春的阳光中伸着懒腰。啊，真是一次梦幻般的冬眠呐！3只小睡鼠说。不，应该说真是一个非常美妙的冬眠之梦。小笨说，他们的确经历了一次舒适的冬眠，就像小时候和家人一起住在那个舒适的大洞里一样。而小睡鼠们呢，更是第一次和一只柔软、温暖而又巨大的熊睡在一起，而且从来没有睡得这么踏实过。多暖和，多舒服呀！那只最小的睡鼠感叹地说：“是的，从来没有这么舒服过呢。”小笨咯咯地笑着。小睡鼠们该重新回到他们的树上去了，小笨也该回家去了。别忘了，还是这个时间，还是这辆小卡车哦。他们互相叮嘱道，就像真正的好朋友那样。他们互相挥手告别，直到再也看不见对方的身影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一说，小棕熊它是不是真的看到了阳光、沙滩和棕榈树呢？其实啊，并没有，他们只是都睡着了，都在冬眠睡了很久很久。他们做了一个长长的梦，在梦里啊，他们到了沙滩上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喽，拜拜。